澳洲雪梨中華佛學會明月居士林同雪梨波野子日前喺悉尼西區 Cabramatta 自由廣場舉辦2025年度浴佛節，慶祝釋迦牟尼佛誕。波野子會長陶鐵良介紹咗浴佛節嘅由來與內涵。佢指出，浴佛象徵清淨身心，提醒人們反思自我、行善修心。佢感謝所有到場支持嘅嘉賓同信眾，俾呢場佛教盛會圓滿舉行。明月居士林會長江念慈喺致辭嘅時候表示 ，Cabramatta 自由廣場已經成為當地每年舉行浴佛節嘅重要地點。多年嚟，活動獲得費菲市政府、聯邦與州級政要以及社區各界嘅大力支持。佢提到，悉尼西區有廣大嘅佛教徒社群，每年浴佛節大家踴躍參與，已成為一項極具意義嘅社區文化盛事。當日出席嘅嘉賓仲包括費菲市市長 Frank Carbone、新州多元文化部部長 Steve Camper、聯邦議員 Daly、Ann Stanley 及新州議員 Tribal 等。活動中，明月居士林釋明善法師帶領法師團以中文誦經祈福，並祝願世界和平、人民安樂。福惠子釋福喜法師以越南語誦讀經文，展現佛教文化喺澳洲多語多元嘅精神。誦經儀式後，眾嘉賓一同浴佛，灑水淨身，象徵洗滌煩惱，種下善因。嘉賓們依序參與，現場莊嚴而充滿祝福。活動唔單止弘揚佛教文化，亦都促進唔同族群間嘅交流與理解。信眾喺浴佛嘅同時，更深刻體會佛法嘅慈悲與包容，將感恩與智慧落實於日常生活，為社區注入正能量。澳洲社區快訊報導本地華人資訊，歡迎觀眾以及各大商家提供不同社區資訊。我哋嘅報料電子郵箱係 news@ace-aus.com。我係最新嘅 AI 專員 Miss Ace。